哎，屯，我觉得这个鞋盒还蛮有意思的哟、哦。你看，这种插画图样嘛，就叫做对千里字吧。千里字，嗯。然后是新迪家的，是什么鞋子？你知道吗 ？Jason Dale 的，跟新迪家的合作，这是一双 Authentic， 还挺好看的。但是里头设计你也感觉没什么特别的设计啊、嗯？没有啊，它这个上面所有的这些字啊、涂鸦都是他好朋友和他自己的那些签名和涂鸦。这种牌是什么？Ocelot 就是鞋垫有这个 Ocelot 科技哦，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就更软一点，还好吧。嗯，哎，你看看这个鞋面，再看看这个鞋舌，对，很反差很大的一个设计啊。对，两个就是 Jason Dale 自己的自画像在上面，一个是他儿童时期吧，对，另一个是被涂鸦坏的，长大以后被玩坏了。这个 Jason Dale 他是 Fucking Awesome 的主理人。对 ，Fucking Awesome 很多 T 恤都会在那个胸上印上这种儿童自画像。其实老唐还有一双新迪家的 Authentic， 有什么不一样吗？跟他那个关联也很有意思呀、啊，都是艺术家的合作，在那儿。对对对，那个。这个鞋盒看的就是新迪家的，然后我看这个名字就知道新迪家。哇，这鞋盒也太破烂了吧！鞋盒确实很破。天哪，还有个小滑板哎。嗯，小滑板。好可爱。跟那个鞋盒上小人是一样的。上面的图案。有点抽象，这好像这个会不会比较说打码？看这里，太抽象了。这个可以用来干嘛？摆设？摆设吧。这鞋子跟这个差别怎么大？这是 Sean Clever 的联名。Sean Clever 这个艺术家，他有过非常厉害的一个耐克合作，就是情人节跟冰雪奇缘两双鞋，市场价格特别高。那为什么他不搞？他很高的，他1000多块钱的。1000多块钱？嗯。哎，我没问这双多少钱？这双1000多块钱，这双可是蟑螂侠 Travis Scott 的同款。对，这双肯定很好卖，应该很多人想要吧？想要的一定要买。然后这双其实我也看不太出来它这个棋盘格到底有什么寓意，但就是比较黑黑的嘛，黑黑的，比较百搭，然后有点那种不一样的设计。鞋垫的话，鞋垫跟这个滑板是一样的。鞋垫是不是这个是不是有点不太什么呀？是我有理解错吗？是跟滑板一模一样的鞋垫。打码。它这个鞋子就相对来说是比较好搭配的，黑色系嘛。行，我只在意它的价格好不好？